今天是2014年的8月19号礼拜五，现在呢陈家祥骑着自行车从日月潭的最底下的水社游客中心，也就是民宿，骑着脚踏车准备要登山，爬上了寒碧半岛。我们准备要去寒碧楼，还有包括日月行馆。早上的人呢、现在是比较少。现在来看右手边这个叫做野姜花，有看到开花了吗？野姜花这个呢叫姑婆芋。前面有野姜花，我们先停一下。我一个非常好的朋友喜欢野姜花，拍给他看。这就是野姜花，现在呢这就是所谓的寒碧半岛。我骑着脚踏车，我给它立起来了一下哈，很棒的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继续往上骑，骑上我的吉安特脚踏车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因为这边属于单向道的部分，所以车子呢大概都只能从底下往上的弯位。寒碧半岛呢有个寒碧步道，非常非常的棒啊，有机会的话可以去走一走啊。接下来我们到往上面可以看到的就是教师会馆、寒碧楼、日月行馆。来给你们看一下这边的标志，看到了吗？教师会馆 Teacher's Hostel 往右手边，左手边拉路寒碧半岛，拉路就是神圣不可侵犯的意思，然后左手边20米20公尺。再来最左手边就是等一下去吃的早餐，也是在这边待了3天2夜的地方，日月行馆 The Wayne One Resort。 日月潭的教师会馆现在还在做一些整修。现在所看到的正前方，这是所谓的寒碧楼。那再往前方走，就是所谓的叫日月行馆了。在前面这一栋高高的就是日月行馆。有听到一些布谷鸟在叫吗？其实那不是的，这种鸟比较偏向于那个雀的一种，或者是有可能是那个白桦梅，啾啾啾啾啾，那个是白桦梅的部分。那刚刚有听到那个应该是白头翁的部分哈。好，我们先报道到这边为止，好，拜拜。